上起床心情很糟，一直板着脸。现在迷离那个凳子坐在我面前，两只眼睛不许乱看，盯着我的眼。老实交代昨天晚上为何回家晚，说出事情坦白从宽，抗拒就从严。遇见美女不许腿软，更不准放电。你爱戴我送的项链，挂我的照片，后面写上生生世世爱我永不变。